如果你有太阳穴凹陷、颧骨外扩、下颌角发腮、张嘴咔咔响，以上只要中了任何3条，你就是一个易焦虑的体质。你想过一个问题没有？除了吃饭咀嚼的时候用到咬肌，还有什么时候我们的咬肌是深度参与的呢？当你的负面情绪上来的时候，比如说愤怒、委屈、害怕、焦虑，这个时候你的咬肌就会无意识的绷紧，可能你自己都没有意识到，牙关就被咬紧了。所以说焦虑的时间一长，咬肌就会变得越来越发达，最后脸会慢慢的变方，出现发腮的问题。重点是我们现在每天还久坐、低头用手机、伏案工作，这样的时间一长，头就会往前伸，下颌关节的稳定性就会越来越差，咬肌就只能够持续的发力来维持我们下颌关节的稳定。久而久之，张嘴弹响，觉得不舒服的感觉都会随之而发生。而且大家可以留心观察一下自己，是不是自己紧张和焦虑的时候，呼吸会变得又短又浅，尤其是处于高压状态下的时候，肩膀会这样无意识的耸起来，有一种吸不进气的感受。这时你的膈肌上下活动的空间就会减少，膈肌的弹性小了以后，胸腔就会慢慢的变得越来越压缩。当前后打不开时，身体为了获得更多的氧气，要么通过耸肩式的呼吸，要么就只能够往两侧横向去扩张。而我们的胸腔和我们的颅面部的骨骼律动又是同频的，胸腔一旦前后被压缩了，往两边去撑开，你的面部也会跟着往两边去外扩，结果就会出现颧骨外扩、太阳穴越来越凹陷，面部的折叠度也变差了，好像五官变得更加的扁平化了。这些其实就是你的情绪写在了脸上，最后导致了你脸型发生的变化。重点是你知道吗？长时间这种焦虑的情绪不仅会改变你的体态、你的脸型，它还会改变你的体质。放到中医里面讲啊，这种状态叫做气郁滞，情志不畅，肝气不舒，整个人的气会憋在身体里面散不出去，所以你会觉得有一种这里堵那里胀，浑身不舒坦的感觉，人会有一种怎么都开心不起来的感觉。老规矩，还是给大家分享2个方法，一个是吃，一个是练。第一个呢是我们的行气食谱，取陈皮3克，玫瑰花3朵，然后2颗红枣，用来泡水，帮助我们疏肝理气，缓解焦虑，放松我们的筋膜，特别适合气郁的体质、平紧绷的人。接下来是训练的方法，我们可以通过后腰背部以及整个骨盆的后侧贴在墙面，慢慢的顺着墙面向下扎马步的感觉，找到脚跟踩实地面的感受，嘴巴缓缓的呼气，从我们的盆腔由下至上将气吐出去，屏息2秒钟，吞咽口水的过程当中，去感受舌根贴在上颚，鼻子在轻轻的吸气，气体由我们的喉咙慢慢的往下沉到我们盆腔的位置。吸气完以后，继续屏息1到2秒钟，每一次呼吸的节律尽量的拉到缓慢，一共完成3分钟。记得关注龙老师，获得更多更健康的变美姿势。